大家好，我是那喵喵车，然后我们今天是要来继续玩我们的 Terra Class 啦。那如果喜欢电影片，记得按个赞哦，订阅我是我的最新影片。那我们就走吧 ，Let's go。然后我们就继续我们上一次的 ，OK。所以我们就一样嘛，先放下我们的水井，那我们有水，然后水井可以让就是周围的那一个农作物，产量会增加，然后我们再放多一个地区出来，那我们做我们的一个小围栏。然后放上我们的牛，我们奶牛 ，OK， 好。然后这边第二步的话，我们一样就是先种完我们的小麦，跟放完我们的小奶牛。这个时候，我觉得我们再放多一个那个水井会比较好，因为我们的水已经不够了嘛，对不对？然后这里的话，我们可以拿个玉米，而且还是16个哎，刚刚好哎。我觉得我们可以先拿16个玉米，然后我们先把东西给卖了，免得等一下没有钱。然后 game over 了，所以我们要种玉米的话，我觉得我们需要再放的一个水井，这是跑不去的东西。我想想，这里的话，我们这边放玉米嘛，这边牛嘛，没有，我们这里是小麦嘛，这边牛嘛。那如果说我们这边放一点机械的东西的话，那可能放在这边也不错。我们把玉米放在那边，哦，玉米减2哎，我才发现到，没事，得，有事啊，完了没钱，我差价这游戏有一个很大问题，你要时时刻刻注意看看你到底有没有钱这个问题，哎呀，没事，前面就跟刚才一样，先把东西放好再说，好 ，OK。这次又不同了，我们有胡萝卜，可是还少一个。但是香尼的岛屿上的动物减少一点的水的消耗，好像蛮不错的。或是我们也可以拿向日葵，附近用电量的农作物的产量加一。但我觉得胡萝卜其实也可以，我们先拿胡萝卜好了。那我们先放下小麦，再放多一条牛。好，没钱了，先卖。然后我们再放多一个水井吧，不要吧，算了，我怕我钱不够，很怕死，很怕死。OK， 那我们先摆这个地，我看一下哦，我们接下来要付一个25块，我只是幸好胡萝卜只花1块钱，不然的话现在已经是欲哭无泪了。我们有4块钱，所以我应该给再放多一个几个胡萝卜下去。这边我们有花生跟玉米，我觉得我们可以先拿玉米。其实这个橙豆我还没有按过哎，之后可以按看。但玉米会多出来一个，等下想办法解决掉它，应该就没问题了。然后我们再放多一个水井。OK， 然后先把东西卖掉。玉米的话，我觉得我们可以建在下面这里吧，因为玉米也最多就是只吃。就只能做爆米花而已嘛，对不对？水井我们也放下好了。OK， 那我们先卖掉一些东西，那我们来继续种玉米和我们的胡萝卜。这边我们有水鸡，水鸡的话是吃玉米的，它会产生水蛋，水蛋的话会增加20点的水量。重要一草了。燃烧小麦的话，你有燃烧花生，为什么会说燃烧小麦？燃烧小麦的话，其实我们就可以拿到多点的燃烧，好像可以。燃烧花生最多就是，对，燃烧花生其实没有什么东西可以做。那我们可以先拿下来，没事。那我们先种好玉米，还有我们的胡萝卜。OK， 我们水开始减一了，那我们要先付钱。我想想哦，燃烧花生，可能我们这边之后可以放一个花生，然后让它变成，这样真的好吗？完了，我有点，还是我们放在这里，之后我们就做多一个区域，然后再养牛。好像也是行，对不对？我们先开了一个区域，燃烧花生，
然后再放多一个玉米。小孩说目前会扣除我们的那个水，但我们水应该还够，所以不担心。OK， 这边我们有榨汁机，榨汁机的话是可以把萝卜变成那个葡萄汁，可是如果我们用那个刨碎的话，我们还可以混合起来。混合的话，我们需要牛奶，然后我们需要发酵机。哎呦，每次看这些都觉得有点头痛。苹果汁也可以发酵，然后耕种。苹果汁，葡萄去的，对，葡萄也可以升上去。葡萄升上去的话，我们牛可以变成发疯的牛嘛？发疯的牛还会变成直接变成双奶，那我就可以直接混合上去。哈，发疯的牛好像可以耶，可是我要做发疯的牛之前，我们需要葡萄。那我们需要把它榨成汁，那我们需要发酵，好像可以试试看。那可能就是我们这边先开一个嘛，然后榨汁，然后这边发酵，好像可以。那之后就开这里，还是要先研究好，不然的话等一下会乱七八糟。那我们先把我们的农作物先放好。再放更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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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花生，这边我们先开嘛，开上面嘛，榨汁机放这里嘛。OK， 哎不对啊，榨汁机跟萝卜丝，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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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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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想一下，哎，我是不是忘记了什么东西 ？OK， 这边我需要找个水的东西。如果可以的话，没有，刷的一次，蓝色小麦刷的一次吧，水机，先靠水机，我就可以，先靠水机吧。靠水机的话，那我们其实可以放在下面这边，应该没关系，放一个围栏。好，我们花生种完了，水机，那我们目前就不怕水的问题。因为我们水机可以加很多水。OK， 葡萄来了，葡萄我觉得我们可以先拿，反正我们开奖东西应该是没问题，只是我们要想办法把它呈现出来而已。我想想哦，这边就不太对，我这边也要放动物，但没关系，我们这边放动物也是 OK 嘛，对不对？这边也放动物的话，那其实我可以先开这里 ，OK。那葡萄就先放在这边。OK， 先支付。所有结构物的槽会增加两点。我不如每个动物 每回合的生产两倍物品好了。那我们先把葡萄全部种下来。好。OK， 这边我需要刷新吗？我觉得我们留一点刷新好了。我们可以先拿小麦。小麦可以进磨坊，要合上去吗？豆类好像没什么作用。电的萝卜的话是给兔子吃的话，会产生更多的那个东西。电的胡萝卜可以来干嘛？不能来干嘛？就只能拿来给兔子吃。其实电的胡萝卜可以先拿起来。我想想，我们这边会养嘛？这边会养嘛？因为我中间可以放其他东西。那我们这边养兔子的话，那我自己先开，没事，慢慢来。那我们电的火锅其实可以先放在这边，主要是这样的话，我们也会有电，而且还不能拿来做什么，这是重点。所以我们就先把全部胡萝卜放在这里。磨坊来了，要先拿磨坊吗？还是先拿玉米？玉米的话可以用燃烧掉它。还是先拿磨坊？好问题，我觉得我们重养一次好了。兔子先来吧。哦，但我们有了兔子，可是我们还缺栅栏。OK，
所以的话，我其实希望可以找一个大的栅栏。好的，这边就七星跳过，反正我们也做不了东西。葡萄不需要太多，向日葵没有结构物的话，加上生产。可是我们之后会把它变成电的向日葵的话，怎样都会有那个问题嘛，对不对？向日葵种子，我们可以用粉碎机加熔乳，加离心机，加离心机，然后还需要一颗鸡蛋。离心机的话，我们还可以做什么？离心机的话，我们需要冰箱，然后我们又需要熔乳。离心机，离心机，我们还可以做那个什么栏杆上去哦。所以离心机其实我们还可以做蛮多的。我想想，那我们其实可以坐在这边，又或者是往下盖。因为我们这边还可以顺便炸爆米花，然后这边我们可以放那些，像是我想想，这边我们可以放，看下我们需要什么栏杆，那个是栏杆吗？还是什么来着？我在看什么意思？等等啊，离心机在哪里？这是粉碎机，离心机是我们还需要这一个，这个合上去，我们还需要一个混合器。我们需要鸡蛋、离心机嘛，因为我们这边怎样都会放粉碎机嘛，对不对？来，有向日葵要放，那其实建在这边应该没问题的，先开吧。OK，向日葵先来。没问题，只是它附近之后，我们要就是可以的话，就建电的东西会比较好一点。这边重要一次，发酵机，我觉得发酵机，我觉得我们需要嘛，对不对？看了一次，对，发酵机我们需要，去哪一个？发酵机的话是要搞在这边，然后让我们牛变成发疯的牛。发疯的牛吃什么东西来着？我看了一次，我给忘了。吃小麦生酸奶，所以其实没什么问题。OK，我们先把橡树给种好。消毒我们需要嘛，对不对？但这个是很之后的事情了。终极围栏进来，所以发酵剂我们放在这里，那就会把这边的果子拿下来发酵，然后给他们吃。OK，没问题。然后我们要胡萝卜吧，玉米我是打算这边种一颗鸡蛋，就养个鸡蛋，两个鸡蛋不来，养个鸡之类的。所以我们这边放兔子，那我们吃这一个。OK，没问题。其实鹿兔肉那一个可以来干嘛？好，兔子讲明白来干嘛？行。绵羊哦，对，还有一只绵羊。绵羊等之后吧，应该不急。但是我们可以先拿这，或者是我们可以拿冰棒。香梨的牛会产生5点的那个产量，其实冰棒也可以。那我看看哦，酸奶在哪？这是烫过牛奶。诶，不对，我们要酸奶，所以我们还差一个混合器跟研磨机。对，我们差一个混合器跟研磨机，我们这边就差不多完成了，所以我们还在等等。我就这一个，我们可以先放下来一个。但吸取上次的教训之后，我们就还是先不放。诶，胡萝卜反正是差一个地区嘛，对不对？我们那边放一个冰棒好了。OK，再刷。我记得水牛不错，像你的农作物消耗零水。因为我们可以放一只水牛，我觉得应该没问题，只是要放在哪里是一个问题。农作物产上的物品增加，但是那个水的成本为2倍嘛，我们可以去拿，没关系。这边我们放一条牛，那这边所需要的水量会零，这边水量还要二，这边水量也二，所以我们这边也养一头牛应该就没问题了。燃料牛，
产生岛屿附近的煤，那可能放在上面这一区还蛮不错的，燃料牛的话。但现在我不太需要它，水速倒是可以拿，因为水速可以让我们的水，就是怎么说，就让它们的那个扣掉的水会比较少一点，然后我获得的水会比较多一点，所以水其实 OK 的，我们可以放在这边一个，加22的水，没问题啦，没问题啦，我想想啊，我们这边可以再养多一只鸡之类的嘛，对不对？对，野鸡蛋可以拿来干嘛？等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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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鸡蛋这个混合鸡或是烤箱，其实没有其他作用了。如果那边我不养鸡的话，有什么东西还吃小麦呀、啊？史莱姆哦，我们还可以养史莱姆哎、欸，这边，因为我们这边肯定是可以做那个发酵酒，那我们可以放下给它。养个史莱姆，我是机智，燃烧的小麦，我们先拿一个吧。好像也没地方可以做东西了。我想想，我们还说向日葵可以放过来这边，然后是一个放下来，然后这边等等等等等等，我有点忘记了，然后想。哎呦，你知道记太多配方，你很容易忘记掉，你知道吗？OK，小麦变成这个嘛，然后我们开始说混合器嘛，还是你已经？哎，是发酵还是混合？我有点忘记了。离心剂，所以我们需要冰箱、离心剂，然后熔炉，然后弄上去嘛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说离心剂，我们还可以再种一个这一个嘛，这一个我们还需要一个粉碎机嘛。可是好像没什么地方可以放它，我又犹豫不决。或者是我们种在这一边，那我们这边可以养牛，好像也是可以。小麦我们种在这边吧。再种更多的小麦。你们的后续生产，我之后再想办法解决好了。我现在想不出任何解决方法。狼，我记得我们不行，还会吃掉绵羊。熔炉来了，看一下，真的记不住哦，所以我们还差一个粉碎机，但我们可以先拿着。既然来了，我们就先拿着好了，免得等一下又不够之类的问题。我们再把那里燃烧小麦全部种下来好了。我忘记这边需不需要熔炉了哎，那没关系，我们先放一个在这里。燃料牛来了，可是不太需要。现在消毒，我记得需要吗？哦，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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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不需要消毒。混合器我记得需要，是混合器哦哦哦，这一个，离心机、熔炉、混合器，混合器会很大吗？那我目前只能拿一个，我们可以试试看，不是你们，也不是你们，我算不出来，甘蔗会很麻烦呢，你要榨汁、熔炉、离心。或者是提炼，哇，好远好远好远！先拿一点水鸡好了，再种养点水鸡。哦，混合器其实还蛮小个的。让我想想哈。哎，混合器在哪里？这里。这我们这边要合上去。我们需要酸奶嘛？需要酸奶的话，那我们就需要放在这一边，而不是上面那一边。行，这样应该没问题。那目前我也做不了东西，所以我们就只能先刷刷。榨汁机我们有的嘛，这边我们就不刷了，行，我们就直接拿燃料牛好了。啊啊，我忘记我可以放几。晚安。
大象节我们不需要，橄榄树我们倒可以拿。您这个水消耗为零，橄榄树我们其实可以种在，那就我们那个小麦那一区，对吧？大象现在消耗燃料而不是水，水每次增加就会增加燃料。这样的话，我们燃料会不会被扣太多？哦，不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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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
橄榄我们可以放在这里，橄榄树。OK， 然后我们再放多一点。然后接下来就是刷一次就好。混合器我们有了嘛，对不对？但我们可以再拿到一个。左下角这边也可以用。我现在就差切丝。你要不要给我一下下呀？我插的东西特别的简单，可是它就是不出来。本轮产生两个电量并增加一的生产。我可以先拿这一个，只是我们要放在哪里是一个问题，先等等吧。OK， 我刷到了牛出来，我们可以把燃料牛放在那边，那我就不怕燃料不够的问题了。我们还可以养这种牛。刀具，刀具可以，刀具可以把我们的小麦削下来的话，基本上都 OK。好说，我想想啊，这样的情况的话，其实这个不需要放在向日葵旁边嘛，我们可以放在这里。OK， 没问题。刷，好，给钱，熔炉不是我们要的。哦，来了。OK， 我们看一下这里，对吧？会倒下来，我看不到，竟然挡着了。模仿我们需要嘛，变成这一个，然后熔炉可以再上去。但我真需要吗？我想想啊。如果放在这边的话，我们牛也要吃，我这边也要用。其实可以先拿着。那我们这边先放一个魔房。OK， 可以。现在我混合器是混合上去吗？应该有吧，我们再看了一次，就我看没有注意到，我看不到。这就。离心机的话，我想想，这个肯定没用到。这是甘蔗嘛？甘蔗不需要。离心机我们哪一个？然后我们是放在这一个区域。等下它不是需要萝卜丝加？对啊，需要萝卜丝加我们的酸奶，所以我们需要再放多一个。那工作快一点啊！有，只是他可能放进去，然后没有出来吧，应该吧。OK， 离心机，我看一下离心机。呀，东西在哪里？我每次找不到它，所以这一个嘛，熔炉嘛，所以我们来拆粉碎机，然后离心机，然后我们再多一个混合器就可以了。OK。那我放在这边应该是没问题才对。橄榄树我们先放下来。OK。我们还有一个熔炉，等下再看看干嘛。这边有壶跟天线，我们可以先拿壶，壶其实还蛮不错的，我们都可以就是把它搞起来，只是我现在要把它放在哪里是个问题，而且我开太多地区的话，我怕我等一下太杂。我再看了一次，粉碎离心混合器。OK， 他们还需要混合器，所以我们这边也放一个混合器。抱歉，还是要看一下。所以我们还拆一个粉碎器，我们那边拆一个粉碎机就可以了。每十回合农作物的生产加四，并在五回合内葡萄的生产加三倍。我觉得我们可以先拿这一个。那我们先放一个壶，那我们之后可以养螃蟹之类的，燃料牛放上来这边，
水箱跟水牛不需要，粉碎机，对吧？啊，我们终于有粉碎机，哎呀，这个我们要弄下来会有点麻烦呢，我们需要用到很多的钱，但没关系，至少我们这边的图是完美的，等下再看他做什么吧。粉碎机，啪，OK，接下来就看这边会不会运作好就可以了。OK，我们查鸡蛋，所以我们这边家要养个鸡，因为他们吃不到，对他们吃不到鸡，所以我们那边等下想办法养一只鸡。我这边先开，再开这里，那我们这边再放的一个湖，大的牛不需要，分别收采鸡是什么？为像你这样的农作物每生产一个，分别提供加一的生产，分别谁会给啊？等等。最大的牛我就不要，帝王蟹，帝王蟹话刺鱼，可是我们可以先拿这粉碎机，我们要哪里需要粉碎机？我看看，粉碎机这个是啥？这是可可豆，我们还可以花生粉碎，然后熔乳，花生粉碎，然后熔乳，花生，可是我要在哪里弄花生？这个就先等之后的我再去烦恼好了，这不是现在的我该烦恼的问题啊！我们这边鸡放不下了，但我们这边可以放。OK，有啦！我跟你说，我们现在生产线算还蛮不错的。帝王蟹我们现在没办法放，因为我们没有鱼，放它的话我怕嘎掉。不应该不需要甘蔗吗？要来搞甘蔗的吗？我们需要榨汁机，把甘蔗榨成汁，然后再用熔炉，然后再离心机，然后要么是经验机，要么就发酵期。发酵之后，烤箱。哇塞，这个好远呐！离心机会变成这一个，然后我可以做这一个。这一个后，我又需要小麦，没有小麦的话又做不出来，这个也很麻烦。做出来后可是可以卖一个96块，或者是我们就只用烤箱的话，其实也不错。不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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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烤箱的话就不是甘蔗的东西了，甘蔗这一个这一个这一个，所以我们要么小麦，要么提炼。哇，好难！所以这个是用经验嘛？哇，甘蔗好远啊！不是我要说，如果我们要弄甘蔗的话，我们就需要小麦。所以，哎，所以假设说我们用这一个小麦，我们这边做一个机器的话，我们这边有小麦，我们这边做一个机器。虽然我们需要榨汁机加熔炉加离心，加离心加提炼，加磨坊，对吧？加磨坊，然后我还需要一个冰箱，我还需要一个离心机，然后我需要一个牛奶，可以吧？我们可以试试看，只要是有点远。这个不是有点远，这是特别的远，可以试试看，好不好？然后我放这边，我会加二成本，但没关系，我们就差没有水牛而已。我那边放一只水牛应该就可以了。要中了小麦，算了，随便吧，毁灭吧。看错了，看错了。研磨机不需要，研磨机是给萝卜。其实可以，我们可以放在我们开的那一个岛上，就我们右边，我们可以放在这边，没什么问题。我们这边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。我的渔夫呢？我们就插个渔夫，我们那边就好了。研磨机我们就放在这边。OK，然后我这边就可以变成一大堆的那个东西嘛，没问题嘛，对不对？其实冰棒我们可以再放，
只有我放在哪里？我们可以放在这边。再看看吧，先等等。这是什么？这样放叶沙克岛屿的每一个农作物变成枯毁的农作物，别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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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，看起来就很危险。我也需要水牛，对吧？我觉得这个应该不太需要水牛。水牛可以拿，我们这边放一只水牛的话，那我们甘蔗就不会吃太多的那一个，不会吃太多的那个什么了。帝王蟹，喂，我刷不到，发酵机我需要吗？等等哦，我看一下，有点忘了，这是豆奶。发酵机还可以把苹果汁拼上去，发酵机还可以做什么？哦，除了我们这一个，就面包哦。哎，对耶，面包耶，升糖，所以发酵机我们也需要。等一下，需要的东西好多。那我们其实这边可以建其他东西耶，因为被我这样一搞的话。我们其实可以弄在这里也没问题，或者弄在上面也没问题。这就是不小心弄错东西的好处嘛。我再看了一次，我又有点忘了。我们需要杂枝，杂枝熔炉离心发酵，杂枝熔炉离心发酵模仿。那我们这边还是要需要熔炉，但我们不需要粉碎机。那我们需要发酵吗？天啊，好好复杂。OK， 我们有水牛了，这边先放一只。你不要每次都这样。我们现在是电有点不太够，电东西很容易解决。混合器，混合器有需要吗？我好像需要，是混合器我们会需要。如果要做饼干面团的话，哎，不对不对不对，我们开不是走饼干面团。完了，我开始走哪一个？哦，好多哦，混合器可以做很多东西。我们还可以可可酒哎，可可酒，可可酒就需要离心机跟粉碎机，这个就不同讲了，这个又这个又跑远了，等等等等等等，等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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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，我们这边缺什么？我们这边有混合器的嘛，对不对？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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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很混乱，我很混乱，我很混乱。如果我们做经验谈的话，那我们就需要混合器。算了，先拿这吧。我脑袋快过载啦。场上每一个胡萝卜、兔子量产加一，我就可以。我们有养兔兔，兔兔那么可爱。啊，很乱！我跟你说，现在我脑袋有点嗡嗡作响，你知道吗？耕田、耕种机其实还蛮不错的。这是苹果酒，这是橄榄油。我们有离心机，然后我们要弄耕种机的话，那我们需要发酵器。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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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太……这太远了，这个先不做吧，我们这一场就先不弄。这一个的话，发酵器上去好像也没什么作用，算了。哦，渔夫，你终于来了，希娜，要开启新的产业，从你我做起。对嘛，相邻空地跟鱼的话会加持生产，那我们就可以放在这边。然后帝王蟹我们可以先放一只，舒服。这个的话我们等之后再放了。巨大的羊不需要，同仓不需要，蓝小麦。其实产电蛋只有10块钱，我看看，其实可以，只是我记得有个地方需要电，这里，所以我们可以放在这边。OK， 蓝小麦可以拿。我们可以放在这一边，这边我们就先开，因为我们这边需要鸡蛋嘛，对不对？对耶，我还需要鸡蛋耶，我都忘记这件事情了。
尤其好恐怖哦，其实你需要的东西特别多，然后你忘记的话，你会很想哭。运输馆可以收集一个岛屿范围内所产生的物品，并运输到该范围内的结构物们。没地方，基本上都满了。还是我们先养螃蟹，还会吃鸡蛋呢、欸。可是我附近好像没有鸡蛋可以给它吃，所以应该没关系，走吧。再继续拦小麦，来吧，螃蟹，嘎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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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OK，支付。我们接下来需要的钱有，我们需要的钱快追上我们的产量了，有点害怕。离心机，我记得我们需要嘛，对不对？不对，不对，不对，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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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还可以，我们就需要冰箱。离心机升糖可以升上去，所以离心机我们需要。我们需要的东西特别的多。这边满了，那就养下面。我们其实这边掺什么来着？完了，我有点忘了。看一次。粉碎机有放了，对不对？等等等，我看一下。复活节的兔兔，还可以让那个萝卜变成巧克力棒哎！这样好像可以，好像没什么问题，我们可以养它。但我们不能放在下面这一边，放在上面那一边的话，我们就准备炸嘞。巧克力棒的话，其实我们又可以弄上去。完了，这个600块，烤出来1000多块。可是我们要做这一个，我们又需要混合器。这个的话呢，400块、800块，它这个反而比较简单。我们不管怎样，我们都是还是要经过到糖。如果这样做，这样说的话，那我不如用粉碎机好了。粉碎机，那我们需要糖嘛，对不对？我们需要糖，我们需要面粉，那不就跟我上面那边一模一等我先拿哦，先拿着吧。等下再想想，等下再想想。他们要做的东西基本上都差不多一样。你先等等，你先等等，你先让我再讲。这不需要。其实这个要拿吗？可是我们没有苹果汁，其实拿它也没用。终极围栏我可以先拿着。蓝小麦我们先种下来。哎呦，哎呦，头很痛。打这游戏会打到头痛，所以我们之后这边要搞一下，可是要怎么搞还是个问题，我还没有想到。我们先想办法变，我们插一个榨汁机嘛，熔炉我放了嘛，我们插离心机还没放，发酵机我放了，然后我们还插模仿，OK，先等等，请给我一点点的时间，花生。花生要吗？粉碎机、熔炉，花生其实还蛮简单的。牛的生产要加水，牛所生产的物品价值翻倍，可以。花生，对，野花菜需要一个熔炉哎，要去哪里找熔炉？哦，不对，不对，不对，我多熔炉好像是。所以花生是粉碎机嘛，对不对？粉碎机，然后熔炉。我们这边没有粉碎机，我看一下有哪里有粉碎机。我这边肯定有粉碎机啊！我们可以其实可以放在这边，应该没关系。等等，先让我想想，脑袋有点
我们先刷出我们的粉碎机先，离心机我们要放在上面这一边。好、哦，这些都不需要。巨大的机是来干嘛用？它吃牛奶的话会生产一个牛蛋，可是我没有牛奶可以给你喝一个。不要吧，地精。地精是将你的农作物增加五的产出，然后岛上每撑出一个药剂，它就会加一。其实我们可以拿地精。哦，我现在刷不出。喂，其实不用刷，我就要看这边不就好了。口香是刺两个方格，两个范围内嘛，对不对？那其实我可以不用。一定要种在这边，我种在这边其实可以。你知道有时候需要算一下、量一下、测一下、看一下，你才可以下定决心你要怎么做。教堂是什么？不要不要不要，鸡吗？鸡鸡，我们这边需要鸡，对，我们这边需要鸡，先打鸡还是打巨大的鸡？其实巨大的鸡好像也可以，只是我们把它残留。巨大的鸡，四个草味，一个草味两个蛋。巨大的鸡的话是，如果你有比较特别的东西的话，那倒可以。哎呀，鸡是吃玉米而不是吃小麦耶，我弄错了，完蛋，好烦哦。没关系，先拿吧，等下再想办法解决。我记错了，它鸡是吃玉米，不是吃小麦耶。粉碎机，哦对耶，粉碎机，看多一次。大豆豆类种子，不对不对不对，我的花生呢？对，花生需要粉碎机，然后加烤炉。我放在这边的话就吃不了，但我可以放在他们的地位上。它是吃香菱的，还是说我看多一次吼？对，我可以放在它岛上，这样，然后它可以丢下来，希望吧。地精来了，地精放哪里会比较划算？这边吧，我们很缺。我们很缺我们的油油，你不要这样子。现在是鸡，鸡又是另外一个问题。花生地精，它会直接变成花生酱耶，那我干嘛那么麻烦？你哭啊！它来的时间点有点特别，我粉碎机都已经放下去了，它才来。我快哭了，我眼泪都流下来了。那我可以放在这边，那应该会可以影响到上面这一边，应该没问题。Go， 哎，没有哎，它影响不了，为什么？那我烂了，那我还是自己来好了。神奇巧克力工厂。它会把放植树变成可可树的话，不就不太行了？会影响太多东西了。再刷多一次吧，该刷一下了。粉碎机嘛，对不对？我看一次啊，粉碎机。目前好像不需要，刷多一次。魔方我们需要，可以先拿。哟，好麻烦哦。我起码吃得到上面的小麦，那我们就不会有什么问题了。OK， 我们还差什么？离心机，看看，离心机，你在哪里？我发现这游戏啊，看看图鉴的那个数量，永远都比较多。
对啊，我们为什么就要鸡蛋来着？哦，混合器。我没有粉碎，我没有熔炉，我没有离心，我没有混合，那应该是没问题的。下去吧。有吗？哦，有，出来了，出来了，看到了，看到了，看到了，那没问题了，那没问题了。我们那边完成了。向日葵，多巴朵。一二三四五六七，会多一朵。我看一下有什么东西。我们刷一点点，不要刷太多。刷太多的话，我怕我等一下又各种各样的问题。杂志机来啦，杂志机。好，我们又开始做东西了。魔方这边需要嘛，对不对？OK， 那我们再把全部鸡都养一养。又有帝王蟹，有熔炉哎！等一下，我们熔炉够吗？我们熔炉还要拆一个，我们可以去拿熔炉。炸子鸡，哎呀，终于，我都快吐啦！熔炉，对吧？可以吃到那边，没问题。哎呀，我看一下我熔炉这边啊，我看不到。所有的巧克力放在农场上，所有动物之间均配。每吃一个巧克力棒，动物的产量增加1个20。我们好像有产量加倍的东西嘛，其实就可以拿这些。那我们来插萝卜，我看一下哦，上面这边有熔炉了嘛，对不对？哎呦，你让我看一下。这个我们等一下会需要，但不是现在，但我们可以先拿着，反正都刷出来了，对不对？等下我先把鸡放下一些。哎，我们还可以养醉鸡耶，其实我没有养过醉鸡，有没有花生酱了？OK，那这边没问题。等下我们看一下我们左上角，OK 不 OK？都弄好之后，我们应该就。比较平稳一点，有，它现在会变成这一个了，那我们就差巧克力棒是吧？我们就可以弄成这个，然后我们可以弄成烤箱，又或者说等提炼出来，我们又可以弄成更高。哇哦，要等提炼出来有点难哦。我们还需要牛奶哦，我们有离心机，我们插冰箱。哦，弄上来不简单，弄上来不简单。终极围栏，我们好像，算我是哪一个，我有点忘了。那其实我们是可以把烤箱，哦，放不下。烤箱吃的范围大吗？OK，烤箱吃的范围很小。好，我们又面临另外一个很大的问题，我头有点痛。终极围栏这边怎样都要放一个嘛，对不对？我们这边可以养兔子跟养牛，所以其实还不算太差，应该吧？越讲越没有自信了。那我们先把衣服放在这边吧，都可以。那长多一点的东西，这不需要。魔方我们可以放了吧？我再刷一次好了，一次，最后一次，我不需要离心机，多一次，企鹅，企鹅，企鹅好像可以，而且还会刺鱼，还是我们拿运输管？其实我们不太需要运输管，企鹅吧，先拿企鹅，因为我们这边只要开多一个区域就好了。这边我们养兔子，这边我们养兔子，那我们需要有一个区域放萝卜，放萝卜，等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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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放萝卜，那我们粉碎机要刺到它，我们这边还没有放粉碎机，所以我粉碎机可以放上面这一边，
那我烤箱其实可以放在这一边，对吧？然后这边是洋妞，它可以吃到下面的小麦的话就好事情。OK， 谢谢你，先进当个人。那我们可以把兔兔养来这边，没问题。这边要养个水牛吗？应该需要。企鹅，我们要没有钱了。企鹅，企鹅是在水里面吗？没有哎，企鹅不在水里面。好，企鹅你先等等，你先给我一点时间。其实我还有更多的发酵机跟烤箱，我们还可以来干嘛？我发现我明天都要点过来这边看一下。我们之后可以拿可可豆，我们来弄可可吧，算了。还是说我们看一下我们发酵剂，豆奶我们可以拿大豆，拿大豆也是可以，走吧。这里先拿可可树吧，反正他都来可可树了。哇，他这些需要的钱不是人做的出来的呢。可可豆 ，OK， 等一下，可可豆会产生可可豆，然后我们需要熔乳。熔炉过后就是粉碎机，粉碎机、离心机，我们还需要一个磨坊，然后又可以合上去。哇！你先等等，你怎么又回到这边来了？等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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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我熔炉，所以只要可以让它吃到熔炉就可以了嘛。熔炉的距离我记得还蛮远的。我看下面的熔炉好了，比较容易看。对，它可以吃到周围。按照这个道理说的话，其实我们就可以开旁边。可是我现在没钱，等等吧。对呀，这样的话，我们好像越走越远哎。我们需要混合器这边。我们有熔炉吗？完了，我觉得我一天，对啊，我一天下来卖，我一天下来能卖的东西有点少哎，不知道为什么。粉碎机我有了，精炼机都来了。我觉得这个真的是你要先做出一个这样子的产量，你才可以做出更多的东西。那我现在刷不出来。粉碎机不需要，中型微拉是哪一个？精炼器。哇哦，他这样搞一下，我觉得我已经是到极限了，好可惜哦，我们刷不出更多的萝卜出来。好吧，我觉得我这个应该就是我的终点了。This is my journey。冰箱来的有点迟啦，我们要下去啦。哎呀 ，GG， 我觉得我们到现在只能卖10000也是挺可怜的，但他后面需要的钱也太多了，七位数是什么东西？好了，我觉得我们今天就先重新到此啦啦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个赞哦，然后订阅我的频道，其实知道我的最新影片。那谢谢大家，再见，拜拜。